天地爱其所生所化之人物，特生圣天子以主宰之，养育之；特生三教大圣人以明其造化之理，尽其教化之法，善其万万世运会之契机。三教圣人都讲的是天人合一，人的真本质，就是每个人的灵魂都是一个旋转的太极，都是道父德母所生。西游记金丹揭秘，主讲人韩金英，1961年生于北京，1983年毕业于北师大中文系，中国文化报记者，团结出版社编审，作家、画家、丹道家，代表作《生命禅》，《易经》中的生命密码，《内在小孩解道德经》，孙悟空出世，道德艺术等，精通易道。传授金丹课程的灵魂工程师，创办道德经艺术馆，用油画揭示长生奥秘，描绘人体的先天世界。第47讲，会元之所。大家好，今天我们讲西游记金丹揭秘第47讲，会元之所。这个元就是本源，本源就是心灵之光，就是先天一气。这一点灵光在后天就是真阴真阳，是真阴真阳的相会。这个地方呢，就是陈家庄。一，题解：陈家庄的灵感大王，吃童男童女。讲的是本性之光需要真阴真阳的相会才能形成。第一，这个题解47回的题目是圣僧夜祖通天河，金木垂慈救小童。唐僧他们走到通天河，被挡住了去路，他们就在陈家庄留宿。这个陈家庄就是会元之所。这个童男童女每年有一个啊，这个通天河附近的灵感大王，他要吃童男童女，孙悟空和猪八戒变成了童男童女，把这两个孩子救了，啊，这就接着上一回批判那个三个大仙，虎力、鹿力、羊力三个大仙批的是邪门外道，到老都无成，啊，不知道三家本是一家，儒释道就是一回事儿。啊，这一回呢就讲这个本源相会之所，就是自身的真阴真阳。二，道心主事。行者放了和尚，剿灭了妖怪，车辆是老孙运转双关穿家戟啄碎了，讲的是道心主事无为自然。第二，道心主事。这接着上一回那个车迟国的国王倚着龙床泪如泉涌，只哭到天晚不住，啊，这个国王理性上知道了那三个妖怪，情感上却转不过来，啊，因为他失去了这三个妖怪这个
依靠啊，就很伤心痛苦啊，又舍不得。行者上前高呼道：“你怎么这等混乱？见着那道士的尸骸，一个是虎，一个是鹿，那杨丽是个羚羊，不信时捞上骨头来看，哪里人有那样的骷髅？他本是成精的山兽，童心到此害你，因见气数还旺，不敢下手。若再过两年，你气数衰败，他就害了你性命，把你江山一股尽属他了。这江山讲的就是人的心灵之光啊，现在这个光还没有吃完，到后来就都吃完了，吃光了，把人这个心灵之光都吃光了啊，就是你的江山尽属了他啊，指的就是这个。幸我等早来除妖邪救了你，你还哭甚哭甚？即打发官文送我出去。这时候呢，这个皇帝突然就醒悟了，哦，确实孙悟空说的非常有道理，这应该是除了害，应该是好事啊，就醒悟过来了啊，就请他们到智渊寺啊去宴请啊，酬谢宴请他们。这个讲的是一经醒悟啊，便属智渊。智渊寺讲的就是人的本性智慧，人一醒悟啊，人的智慧就升起了啊，比喻的是这个意思啊。这吃了饭呢哈，就有这个这个孙悟空呢就去啊，就去有一个啊这个招僧的榜，实际上他是为了把他们招进来呢，来收他这个毫毛啊。然后说，却说那托命的和尚闻有招僧榜，个个欣然，都入城来寻孙大圣交纳毫毛谢恩。托命的和尚啊，和尚就是本性，孙悟空把他们救了，讲的是真性的解脱就靠先天一气。孙悟空的毛比喻的是法身，用过了又还回来，讲的是法身用后不见其损啊，就是人的分神运化可以循声感应啊，循声做功，比喻的是这个啊。然后呢就有很多人，孙悟空说你们来了多少人呢？僧人说500名，半个不少啊，500个就是五行，五行啊，来送这个孙悟空这个毛，这个法身，这个法身讲的就是金丹，就是先天一气啊，讲的就是一气含五行啊，也就是说这个心灵之光它是一个虚无的一个光，但是呢它就含着金木水火土五行之气啊，也就是说它就像一个人一样，人就是一个五行的产物啊，人因为有了五行啊，人就可以啊，这个就是活生生的。所以他讲这个心灵之光也像人一样啊，是一个活生生的啊。然后呢这个孙悟空就说啊，说这些和尚是老孙放了啊，讲的就是先天一气给了本性，车辆是老孙运转双关穿甲脊挫碎了，
今日灭了妖邪，方知是禅门有道。啊，说这个河车讲的是孙悟空就是元神，这个元神才能够运河车啊，就是这个先天一气啊，这个感觉到永远开合的这个阴阳混一的这个道心啊，只有他才能够运河车啊，他是一个啊自动运的人，在这个玄关开合的时候啊，自动的就通了心脉，通心脉的时候自动就通了双夹脊啊，根本用不着什么再通什么任督二脉啊，只要是这个玄关一开，中脉就通了啊，所以这个道心就一切都自动的做了，而不是有为法那个人做的啊。然后孙悟空，那两个妖道也是老孙打死了啊。妖呢，比喻的就是用人心啊在做啊，这就是阴气啊，这讲的就是孙悟空这个先天一气来灭这个啊，就是道心灭人心啊，就是阳气灭阴气啊，讲的就是先天一气，这个道光德能给这个鬼魄的阴气转阳啊。禅门有道讲的就是本性智慧与道德能量是一体的两面啊，说这个本性和这个能量啊，他们其实是一个东西，他们是二合一的东西啊，这个儒释道三家啊，特别是这个禅门有道讲的就是佛道一体啊，这个养育出来这个道胎，这个永远在开合的这个玄关，这个就是不生不灭的真人，这个长生之体啊。然后孙悟空说，向后来再不可胡为乱信，望你把三教归一，也敬僧也敬道也养育人才，我保你江山永固。这是孙悟空说那个车迟国那个国王啊，这讲的就是说这三家本来就是一家，你这个分别就是外行啊，你如果懂了三家就是一家的道理，你的心灵之光就修成了啊。所说江山永固讲的就是你的这个心灵之光是一个不生不灭的道体啊，这就指的啊，江山永固指的就是这不生不灭的这个本体能量啊，这个心灵之光啊。这后来呢就告别了车迟国，就往前走了啊。这个小说呢这样写，这一去只为殷勤经三藏努力修持光一元啊，说这个唐僧啊再往西边走，前边经历了这么多之后啊，他就明白了只剩下修持光一元啊，就是说只剩下修持本性之光这一件事了啊。这个但是呢这个本性呢它是一个能量啊，通天河指的就是大脑啊，这个河呢就是指的真一之水，指的就是德一元气啊，这就是它的能量
这个能量冲到大脑啊，这个光啊，努力修持光一元，这个本源的光才能够绽放出来啊。这个通天河讲的就是通天智慧，就是人的先天智慧的开启，上下五千年啊，就可以无所不知。这再往下呢，又有这个描写这个环境啊，主要呢，它描写的是秋光天气啊，这个小型夜住，可饮饥餐，不觉得春尽夏残，又是秋光天气啊。这个秋呢，主要指的哈是这个秋月，就是这个很圆的月亮，就是这个金丹的这个法相。三，会圆之所。圆者二人，会者交会，圆为真圆，会为交会，先天的阴阳交会之所，便是陈家庄。第三，会圆之所。这又往前走呢，就又听得滔滔浪响啊，是有一股水呢挡住了，就有一首诗呢来形容这个水啊，就有很多，这其中有两句叫洋洋光浸月，浩浩影浮天，灵派吞华月，长江贯百川。这个光浸月讲的就是一个很大的月亮啊，从水上看着一个很大的月亮啊，这就比喻的这个金丹法相啊。从这个环境的描写就知道他要说什么事了呢，他要说这个法身成了啊，这个月亮啊，这个元神的这个光啊，这个心灵之光的复原啊，复原了以后就像一个圆的月亮一样啊，他就说该说这个事了啊。果然呢，这以后这几集呢就是在说这个事儿啊。他们走进前呢，这个看到有一个碑写着通天河啊，刚才讲的是孙悟空把那个车给拽上来又给摔碎了，是过了双甲脊啊。这个双甲脊指的就是人这个后背啊，这个心后边对着那个地方啊，双甲脊。过了双甲脊就到了通天河啊，要讲的就是应该说就是过这个啊，这个玉枕关。这个玉枕关就是一个通天的关啊。说那个碑上写着十个小字，径过八百里，亘古少人行啊，就是说人的这个本性之光啊，通过这个玉枕关啊，到了这个通天河啊，一直就是人的这个颈椎啊，一直到这个大脑里头啊，这一段，这就叫通天河。啊，然后呢，他们就看到了一个人家啊，他们就去打听啊，就去聊天啊。然后那老者摇手道：“和尚，出家人休打妄语，东土大唐到我这里有54000里路，你这等单身如何得来？”这个从长安到灵山108000里，现在是54000里，正好走了一半啊。所以呢，这个正好是啊，
到了这个100回的小说啊，正好这一段的故事完了，就到49集啊，7749，七就是元神的数，49就是元神的成就啊，正好就讲了这个金丹怎么成就的啊，正好就到这儿啊。那么这个通天河呢，这个正好是一半，讲的也是中道。这个中呢，就是神气混一的道心，就走这个中脉啊。这个元神啊，这是元神的通道啊，只走这个中道啊，讲的就是这个元神从下边走上来了啊，成就了啊。然后唐僧就说啊啊，说呢，我还有三个徒弟啊，就是说把这个徒弟领来了啊，就领来一看说啊，这般好俊师傅怎么寻这样丑徒弟。三藏道，虽然相貌不中，却倒会降龙伏虎，捉妖擒怪啊。这个讲的是说啊，这个都是这个，就是都是得了金丹的人啊，都是这个有本事的人啊。这个丑讲的就是这个真阳之火，说着丑行着妙啊，整个这个金丹的过程都靠这种高圣物殿伴随始终，如果没有这个殿，这个神就无法做功。这个降啊，捉怪擒妖讲的就是这个先天一气啊，这个纯阳能量转化阴气。然后这老头就问他们说，你们看没看到一个庙呢啊，说有一座灵感大王庙，你不曾见啊。这说这个灵感大王这个庙就在通天河附近啊，人的这个颈椎上来这附近，那就是玉枕啊，讲的比喻的就是人这个神窍，人这个神就从这个洞啊进出啊，这个就是玉枕关。这个他们就聊天说，你们这儿很好啊，很不错呀，很有生机啊。这老者就说随则恩多还有怨，纵然慈惠却伤人，只因要吃童男女，不是张昭正直神啊。说我们这个灵感大王呢啊，他虽然给我们这儿带来好处，但是呢他要吃童男童女啊，他是个邪灵啊，是个邪神啊。然后说他们这地方呢，一处人家住处约莫有400-500家啊，这讲的就是五行传处，四象合啊。说此处属车迟国会元县所管，唤作陈家庄。这个会元，这个元上边一个二，底下一个人啊，就是二人相会啊。这个元呢就是真元，这个真元就是先天的真阴真阳交汇之所啊。陈家庄，唐僧也姓陈啊，唐僧是婴儿法身啊。这个在陈家庄是会元所，讲的就是真阴真阳。这个法身在陈家庄，讲的就是在自家啊。这个唐僧这个婴儿法身啊，讲的就是真阴真阳在自家
不需要外求。这大王一年一次祭赛，要一个童男，一个童女，猪羊啊，生米贡献他，他一顿吃了，保我们风调雨顺。这个灵感大王吃了先天一气，讲的就是啊，吃了这个童男童女，童男童女合一，就是真阴真阳合一，就是先天一气啊。灵感大王就是人这个神，这个神吃了先天一气啊，自然一切就都好啊，讲的就是保我们风调雨顺，讲的就是一个人的元气啊，元气元神的元气足了，这人一切就都会很好。若不祭赛，就来降祸生灾啊，讲的是人这个元神如果元气亏了啊，就会阴气重，人就会出问题啊，就是亏阳，亏阳气啊，就是灾啊，讲的是这个。四，真阴真阳。一秤金八岁是真阳，陈官宝七岁是真阴，七八一十五，月圆之下，心灵之光有无数的月亮。第四，真阴真阳啊，这个老者呢就说他呢，这个这回轮到他们家了，他和他弟弟啊，一家出一个，可是这两个孩子呢都是独苗啊，就很不舍得啊。他说生一女，今年才交八岁，取名唤作一蹦金。这个一蹦金，这个金指的就是真阳啊。八戒道：“好贵名，怎么叫一蹦金？”老者道：“我因儿女艰难，修桥补路，建寺立塔，布施斋僧。”啊，这讲的说人正常的都应该有孩子，没有孩子就是德不够啊，就是有阴魔，就是损了德，才会绝后啊，所以这就叫阴魔啊。如果有了阴魔，就要忏悔，就要补过啊。他这个修桥补路啊，就是在消自己的这个啊这个罪业啊。说有一本账目，那里使三两，哪里使五两，到生女之年恰好用有三十斤黄金，三十斤为一磅，所以唤作一磅金。这个一磅讲的就是气味平和之准则。行者道：“啊，那个的儿子呢？”舍弟有个儿子也是偏出，今年七岁了，取名唤作陈官宝。这比喻的就是真阴。这个一蹦金是八岁，陈官宝是七岁啊。这个女孩是阳，这个男孩是七啊，是这个阴数。这就是真阴真阳啊，一个七一个八，加起来十五，就是月圆之相啊，比喻的就是这个金丹法身啊，就是一个圆月。所以这个童男童女呢啊，并不是说这个妖怪要吃童男童女，这个妖怪比喻的是人的啊这个灵感啊，这个比喻的是人这个神啊，他要吃真阴真阳啊，是这样的比喻啊。啊，然后这个孙悟空就问这个男孩为什么叫个陈官宝呢？老者道：家下供养关圣爷爷，
因在官爷之位下求得这个儿子，故名官宝。我兄弟二人年岁百二，只得这两个人种，不期轮次到我家祭赛，所以不敢不谢，故此父子之情难割舍，先与孩儿做个超生道场，故曰欲修王斋者此也。啊，他们这个三藏他们去的时候，听见这儿敲锣打鼓的在做法事，原来呢他们是在做一个叫欲修王斋啊，有各种各样的法事，但是没有这样的说给一个还没有死的人啊，预先的给他做一个超度亡灵啊，其实就没有这样的法事啊。这个讲哈，就是说啊，就是这两个孩子啊，在这个啊死之前啊，先来这个啊超度他们这个灵魂啊，要让他们上升啊，让他们在这个被妖怪吃的这种恐怖的当中呢哈啊，这个预先的就啊让他们这个灵魂啊有很大的这个元气能量啊，通过这个经文啊有这个能量啊，他们到时候就会这个灵魂啊在走了以后就会往上升啊，就是这样的一个目的啊。这后来就聊啊，就说啊，这个孙悟空就说啊，这个你就放心吧啊，遇到我们就是有办法了啊。孙悟空就问他说，这个妖怪什么样子呢啊，有几多长短？二老道，不见其形，只闻得一阵香风，就知是大王爷爷来了。啊，这讲的就是说，这个人的这个神，啊，他是一个无形的，啊，他是看不见的，啊。当人这个光，它是一个能量，啊，这个神光，当他这个啊，胎元气足了，这个光要出来的时候，从人的风池穴出来啊，因为它是一个很强的能量，所以出来的时候就感觉到有一阵风啊，就是有这个感觉啊。开始的时候刚出来的时候还觉着这阵风过去以后紧接着就是晕啊，这就是这个神出来的一个状态啊。到后来呢，这样出来进去的频繁了呢啊，这种啊觉着这个风和这个晕啊就都有所变化，就都变得很轻了啊。说这个哈，就知道大王爷爷来了，既忙啊，满斗焚香，老少望风下拜，他把我这家人啊，是大碗之小事他都知道，老幼时生年月他都记得，只要亲生儿女他方受用啊，不说二三百两没处买，就是千万两也没处买这一模一样同年同月的儿女啊。这孙悟空就说你们家有多少财产啊，他说我们家有多少的地呀，有多少多少的，就是很有钱。说那你为什么不花钱买呢，买一个孩子替你们家孩子呢？他说哪有那么巧能够花着钱买一样的呢，这个灵感大王对他们家都很熟悉，也骗不过去呀。再说就是几千万两也没处买这一模一样同年同月的儿女。这比的就是说这个金丹啊，千两万两你也买不来啊，万两你都买不来一丝。
因为这就是最尊贵的东西啊，这比喻这个哈。然后孙悟空说，你50两买一个童男啊，100两买一个童女。他为什么不两个都说一个数呢？啊，这个童男呢，男就是羊啊，500两，这五就是五行传促，就得这个先天这个啊，这个真阳啊，这个五行就藏着这个真阳啊，讲的就是五行传促可以救真阳而保命啊。100两买一个童女，这个女就是阴啊，说这个一呢就是阳，用这个阳，这个先天一气，这个纯阳来养这个阴啊，讲的就是抱元守义，可以救真阴而了性啊，一个是命，一个是性。啊，然后孙悟空说，不过200两之数就可留下自己儿女后代，却不是好啊。这个200两讲的是两段的功夫，讲的是修性修命两段的功夫就可以啊，阴阳合一，长生不死啊，难道不是好事吗？啊，所以呢，这处处的都是借的这个生活的事儿在说这个金丹啊。然后呢，这个老者呢当然就很高兴，他的弟弟就很郁闷啊，就讲了，哎呀，说你看这孙悟空变了他家的孩子，我家的孩子怎么办呢？就发愁啊。这时候孙悟空呢啊就说，你把孩子抱出来吧啊。这个啊，这个就安慰这个老者的弟弟啊，说你不用发愁，你把孩子抱出来啊。他那孩子叫陈官宝，就是那个男孩啊。小孩哪知死活，拢着两袖果子，跳跳舞舞的吃着耍子。行者见了，默默念声咒语，摇身一变，变作官宝儿一般模样，两个孩儿搀着手在灯前跳舞，唬得那老者慌忙跪着。唐僧道，老爷不当人子，不当人子，这位老爷才然说话，怎么就变作我儿一般模样？叫他一声，其应其走，却折了我年寿，请现本相，请现本相。行者把脸抹了一把，现了本相。那老者跪在面前道，老爷原是有这般本事。行者笑道，可像你儿子吗？老者道，像。果然一般嘴脸，一般声音，一般衣服，一般长短。行者道，你还没细看啊，取泵来称一称，可与他一般轻重？老者道，是一般轻重啊。这然后这个就说啊，这个就说请这个猪八戒啊来变这个女孩啊。行者道，你快去蒸上5斗米的饭，整这些好菜与我那长嘴师傅吃，叫他变作你的女儿啊。我兄弟同去祭赛，索性行个阴制，救你两个儿女性命如何啊。这个讲的就是做这个啊，干脆就做个阴德啊。这个陈诚赶快就去把他的女孩给抱过来
啊，这女孩叫一蹦金啊。然后呢，这猪八戒呢就吃好了以后呢就变啊，然后说，哎呀，说不行，说你让我变一个粗笨的还可以，让我变个小女孩太难为我了啊。这变着半截吧，就是说他这个心思呢就是有杂念啊，所以呢当他有杂念的时候，这个变就打折扣啊，这个肚子就没有变好，行着道，莫成是个丫头的头，和尚的身子，弄得这等不男不女，却怎生是好？你可不起纲来啊，就让他啊，又怎么踏罡斗步啊，又用什么法术啊？这行者呢，就吹他一口仙气，果然即时把身子变过，与那孩儿一般啊，就变成那个小女孩啊，那个一蹦金啊，这都变好了以后呢啊。啊，好大圣吩咐沙僧保护唐僧，他变作陈官宝，啊，八戒变作一蹦金，二人俱停当了，却问怎么贡献？还是捆了去？是绑了去？蒸熟了去？是剁碎了去？这个猪八戒一听就害怕了，啊，那老者说。啊，说是放在两个盘子上啊，就取出两个单盘啊，所以这个单盘啊，这个金丹的盘子更说明这两个啊就是真阴真阳啊，童男童女就是真阴真阳啊。行者与八戒坐上，四个后生抬起两张桌子往天井里走走，又抬回放在堂上。行者欢喜道，八戒像这般走走耍耍，我们也是上台盘的和尚了。八戒道，若是抬了去还抬回来，两头抬到天明我也不怕，只是抬到庙里就要吃呢，这却不是个耍子。行者道，你只看着我划着吃我时你就走了吧。八戒道，知他如何怎么吃呢？如先吃童男我便好跑，如先吃童女我却如何啊？然后这老者道，常年祭祀时，我这里有胆大的钻在庙后或在供桌底下，看见他先吃童男后吃童女啊，这个吃童男表示的就是金丹就有两段功夫，先是这个结丹啊，结丹的时候就是叫啊，这个男指的就是刚啊，就是用刚啊，就是你要啊，要是这个就是说这个要还是啊，这个就是有一点那个有为的东西啊，就是说怎么能够啊让他结丹，你还要想着这个事儿啊，你还要就是说你还要这个来有所作为啊，这讲的就是结丹啊，就是说你还要想着啊，要这个真阴真阳要交够啊，等待他一旦交够上了，一旦凝结成了啊，那就开始养丹，养丹就是后一段，吃童女讲的就是养丹要用柔啊，结丹要用刚，养丹要用柔啊，讲的就是这个无心养丹啊，讲的就是前边叫啊结丹，后边叫大丹啊，大丹就是养法身啊，结丹呢就是积累这个能量啊，所以他这个两段呢是两段的功夫啊，所以这个先吃童男后吃童女啊，讲的是
金丹的这个含义。